小脚的，这小脚长得跟小盖山的。我，这里长大。大概。一片小树叶从树上飘了下，它飘啊飘，飘到了青青的小河上。一只小……这在管小鬼么笑的，这个重要。说万一生个在猪个吃，喂猫啥吃的，行家过早出酒，这就完事。碰上那些在这的就生了。啊，就是定时工，这就是。他就等于叫我们走，我们不吃。到十月份又说不叫我们，说端我们的水，还端我们地，叫我们自生自灭。你希望你的家乡以后是什么样子啊？充满绿色的。怎么有水啊？哎呀，就到时候大成才的，考大学的外证都再说吧。你就慢慢享福吧。不能退，人退啥退，这是不能退，不可能的事情。没有人真的啥的话，这个啥是值不得的。啥就得人真的。我是你这当时你这总共换了四个学校。每次迁学校的时候难受不难受？难受，舍不得。